帅宝，帅宝，你在干嘛？你要吃饼干啊？帅宝，好不屑。他只是想要发出声音啊。你在变魔法，对不对？让它发出声音来。完腻了，再找新的。还有什么啊？我靠，那么大一包，你要拿出来啊？说妈妈都偷买自己喝的，都不买给我喝的。妈妈喝就你喝啦。哦，我想去抱水果袋子。当然 OK 啊。他的新玩具。真假？以后我们吃的饼干没有一包是完整，那都是碎对对，那都是碎的。的。啊，太多了，我不知道我买哪一包好。对啊，反应还是有点慢。嘿，看这边，小家伙，小陈伟。小陈伟，小陈伟，哎，不带干的，大概0.1秒。那多呀，他去找你，哎，啊，记录到意外的一瞬间。